画面中，蓝色自走客就直接撞上机车，骑士整个被抛飞20米，越过机车待转区，直接撞到对向墙面，倒卧路边人行道，场面触目惊心。撞击瞬间，机车也被撞到路边，车体断成两截，轮胎也滚到另一边马路正中间，车体碎片散落一地。可怕车祸就发生在15号上午，苗栗竹南科学园区科学和科中路口，蓝色自小客车到了路口，准备左转，一名20岁王姓骑士疑似是赶上班闯红灯，高速和小客车发生相撞。路上血迹斑斑，王姓骑士抛飞后撞墙爆头，当场没了生命迹象。另一名女性小客车驾驶没有受伤。自小客车由东沿科学路由东往西行驶，要左转进科中路，然后机车是由西往东直行。我要上班，然后呢？然后呢？我在停红灯，准备要左转，就突然之间就撞到了。谁撞谁？因为我是把它站过来，我也不知道。车祸事件，撞飞的轮胎也波及到两辆正在停红灯的机车，两名女骑士遭受波及，又目睹整个相撞过程，是吓得花容失色。绿灯停下来，他们就反正就撞在一起，他的重击就飞到我们这边来。蓝色车辆车头全毁，玻璃碎成蜘蛛网状，黑色机车更惨，断成两截，骑士更直接抛飞爆头，惨死路口。车祸原因究竟为何，都要等警方再做进一步厘清。记者林秀仪苗栗报道。